我本来就是呼吸中止症吼，会寒，阮某甲伊困做伙的时候，就是讲你会寒，伊后壁困，就拢去后壁困。结果呢，我就塞车，拢后壁共弄落去。阮早囝讲你莫塞车，你会独居，你莫塞车，拢困无好嘛。伊检查起来讲1点钟久困去安尼有40几摆。中度的啊，伊甲我讲，这有3种方法，一种就是讲你爱减肥啦，就是种就是讲伊有甲我推荐买一台营养呼吸器，落尾讲我安尼挂咧，看会使搁检查一摆，全年费还搁带一暗，检查一摆看会使无？伊讲好去检查，检查一看也无较好啊，嘛是讲中度的啊，到尾就是暗时啊困拢叫大缩暗拢。困袂去啊，到2点还佫无法度困啦，我当拔起来，放在边仔个，不过棺材咧困安尼。我本来就是呼吸中止症会寒，阮某甲伊困做伙的时候，就是讲你会寒，伊后壁困，就拢去后壁困。结果呢，我就塞车，开车高速公路拢后壁共弄落去。阮早囝讲你莫塞车，你会独居，你莫塞车，拢困无好嘛。13岁到内底拢整迄壁落去。我若要去宜兰的时候，炸一罐提纯的，无转来一定独居。看手机看到，讲有这个牙套。本来我是听人讲做这轻症的、较中度的才会使用，我重症的啊。我甲问，伊甲我讲会啦，伊讲伊专门伫研究这一定会使的。我单来互看，斗起来即马伫使用加真好，感觉讲插迄个营养呼吸器咱这款的较好，唔免讲做安尼按加着尔困袂去，较简单啦。伊是牙套，我试起来有影会使，有影真好势开车去宜兰即马炸一罐提纯的迄全免啉啊，搁炸倒转来，袂倒久啊，全搁炸倒转来，我感觉真欢喜。